大家好，咱们超市现在卖肉啊，都是割成一小块一小块的。以前呀，超市卖肉和现在这个集市上卖肉都是一样的，要那拉那，非常怀念以前这个卖肉啊。现在来，咱们表演一次啊。 这皮肉真不错，是吧？一肉看是好看。哎，来，整个的下来了。对，你看，腿骨、棒骨，这叫筒子骨，对吧？ 然后这个，这叫你看啊，它这个尾骨是这样，从这去了这个尾骨，你看啊，这个排骨怎么卖啊？就中间拉开，哎，往这一开，要后边带这个鸡腿骨，对吧？要前面带这个骨头，卖的就这么省事儿。 哎，扇骨，你看前肘，给它剁下来，对吧？对，这骨头就这个骨头就完了。以前啊，它这个特价肉啊，特价肉特别好卖，呵呵，因为这个特价肉便宜。你比如说这个特价肉啊，来这一块儿，你看，还得排队买特价肉。哎，这个再往这儿来，看好啊，这个特价肉。 就出这两块儿，你看，都得排大队。<笑>好了，然后就开始了。来，随便挑，要哪？要前边的？要几斤？要两斤。三斤、五斤、两斤。来，你看，漂亮吧？漂亮。再来一份儿。你看，再来一份儿。你看。 好吧，好，再来一份儿。来这个后腿，后腿呀，要这个肉疙瘩的特别多。嗯，你看，从这儿一般的就是这个肉疙瘩啊，这来这一块儿，这一块儿，如果你能买上这个肉疙瘩，特别高兴。你看，就这一块儿，你看要了。你看，剩这个，来一半儿，对吧？你就这个后腿。哦， 来一半，哎，剩这个了，剩这个是怎么着？上面比下边还好卖呢。现在这都反着去了，现在这五精品五花是吧？都喜欢要下边。以前这上面倒好卖，上面不给你，你光要上面不给，来，都是顺着拉。二斤、三斤。哦，全拉成这种条了，怪不得以前卖肉都是挂着卖呀。你光要上边，上面人不给你，上下你看，上下都这样卖。 哈哈哈哈哈！知道了吧？知道了。这瓶就完了，完了再剔一瓶肉，一挂挂，卖完一瓶再剔一瓶，卖完一瓶再剔一瓶，不像现在这个都分开卖了，知道了吧？知道了。来，谢谢大家。